看。我看我在纽约啊，带小孩，然后我们在做一些观光行程。我看到那个自由女神，我就想到你。Melody 送给沈雨林翻完自由女神变成威廉女神的画作，因为主持综艺节目的好搭档，两人终于合体，开心啊，很期待啊，然后就看到大家非常的快乐。而且为了欢迎 Melody 回归啊，盼这天盼了非常久。真的每天晚上做梦都梦到你。真的假的？你不要吓我。沈雨林为了重逢也准备永生花，象征两人永恒工作上的合作长长久久。这回 Melody 暌违两个月重返工作岗位，就是因为她与老公两个小孩之前回美国了，一直逼问我说她到底为什么去美国，该不会是去生小孩啊？因为以前艺人如果去美国都是那我要敲自己的肚子。真的我没有，我已经 pass， 我已经这个经历过这样子的事情。 Melody 说除了娘家在美国探亲之外，小孩也去上营队，身为妈妈的她当然要陪伴，只是疫情还在烧，在美国期间差点吓死。我带小孩去看那个百老汇他那个 show， 第二天他们就发烧，然后发烧然后就咳嗽流鼻水 everything， 就是样样，我想说中了中了。那你知道我们现在不管去哪里旅游都会带着那个快筛，还好连续4天快筛都一条线，在那当地人都没戴口罩。 Melody 认为现在病毒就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，不过两人也回顾先前疫情严峻时刻有趣插曲。因为他已经防我防一年，他防一年了，开路了，所以口罩面罩都拿下来嘛。五四三个，我突然鼻子痒了嘛，啊啾！然后他就口沫喷到我脸上。Melody 直呼原来最毒的就在身边，而种种互动也能看出两人默契绝佳，接着还要继续合作无间。TVBS 新闻庄启源、徐云婷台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